大家好，我是陈林凤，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林凤有约节目。今天林凤带大家去哪里呢？是台北戏子的明记越南美食，这家已经是23年的老店了。你看现在是傍晚，客人是非常多的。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哦，真的是很多耶。哇哦，好想吃这样的美食哦！好，我们就不多说了。好吧，好吧，好吧，跟着林凤来走。哇，你看，在我们这家店的招牌就是我们的美女老板娘昆凌，这么美丽的站在这边跟大家招财哟，很美丽，对不对？那我们看看这家店的美食有多好吃呢？跟着林凤走吧，来。你看现在客人很多，有没有看？超多客人，很多客人哦。帅哥好，走，大声点。嗨，老板娘好，哇，好久不见！哇，今天很开心来到我们这家店，23年的店，我是今天是第一次来的，很开心哦。那我们来逛一下你们这家店吧，走。哇，这里空气很漂亮来，这个是班正米吧，本月的，哇，过年的，这个就是我们讲大神日黑，万事如意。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觉得很特别。看到这个是我们的那个灯，就是我们读书的时候也是用这个，真的不错。这个蛋白正常。跟大家介绍这道菜就是燜小，对，燜就是饼啊，来，哇哦，里面有什么？里面有虾仁、猪肉、豆芽菜、绿豆仁，很特别吧？有绿豆仁，把它弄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好了。这个是虾薄饼的，薄薄一片。后来这个有虾仁，对，虾仁是对，冬，这个是豆芽菜，芽，OK， 还有绿豆仁，对，还有猪肉，对不对？对，猪肉跟洋葱，然后一点的青葱。对，好，来怎么吃？现在包完这个就可以给大家吃了。来，老板娘示范好了，用这个切开来，沙拉，对，沙拉，放上去。来，老板娘你自己拿好了，你的手比较漂亮。好，你直接就是来吃一口，拿个。来，现在跟大家介绍哈，就是教越南语哦，这个叫沙拉，肉沙拉就是沙拉的菜，叫做生菜这个把它包起来就可以吃了哈。来，试试看。你看越南菜是不是很健康啊？对呀，一堆的蔬菜。对，很鱼露哈。对，要沾鱼露，然后可以加这个九层塔。对，还有这个是绕让，还有绕让，也是我们自己种的，真的，对，好酷哦。把它包起来。对，后来我们就是鱼露4个，对不对？新的，爱的鱼露，好，对，这是新的，加你一下，对不对？就可以吃了。来，流口水哦。1、2、3，
哇，好吃越南语怎么说？ăn ngon，安昂，对，昂就是好，吃就是安昂。好，那我们就一起来享用喽。今天我们非常谢谢我们的昆凌老板娘为我们介绍铭记，好，再来一个。好，今天我们来非常谢谢我们的昆凌老板娘为我们的铭记越南美食在台湾的戏子这边来为大家介绍，有兴趣的朋友欢迎来我们这边品尝看看，真的是非常不一样的，很期待了，我要赶快吃了，拜拜。虾子、秋葵、番茄、凤梨，空心菜、杨桃、豆芽菜，还有什么鱼？巴沙鱼，巴沙鱼，加巴沙phải không？ dạ。嗨，祝你生日快乐耶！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来，站起来，一起来，新早，下集林凤跟大家分享甜点哟，我们一起期待吧，拜拜！别忘了订阅、按赞、留言与分享哦。